好，今天来到台北的厦门街。厦门街，今天来清洗一台洗衣机，然后上去看看。好，这一台是 AWD 1001SW。好，没有录影下，把它拍起来，然后做一下测试。哎，你这一台是什么牌的？头绪把，好，这台头绪把了。进水、脱水、洗衣正常。然后这台比较特别的是，你只要开后面就可以把它打开了。它前面是用卡榫的，前面没有卡榫，只有螺丝。没有螺丝就有卡榫了，所以这个就把它卡出来就好了。那现在开始拆里面。啊，这里面脏啊！好，今天这一台这里面3颗螺丝全烂了，全部都把之前洗的时候师傅没给它换螺丝，所以这3颗螺丝全烂掉。那没办法了，那就只能这样子给它洗了。好，洗了一整堆污水出来了，洗了一整堆污水。好 ，OK， 里面清洗好了，外槽也刷干净了，都清洗干净了。其他的波轮盘，把这波轮盘给清洗干净。只在拿的时候，其实你可以这一颗螺丝放在上面，这样直接打开，很简单吧？有些可以这样卡住拿，有些这样卡不住。哎，清洗完毕，锁回去。这个防水条，它这个防水条也全脏，哇，刷干净一点。好，清洗干净了，来给它做最后的试机测试。然后旁边全部都扫干净了。OK， 再开机测试一下就好了。